听说这边有只兔子，找到了，来这个陷阱，等它上门。前面有动静。忘记放诱饵。有胡萝卜。我有大萝卜。那边有萝卜，再这样下去会被抢走。那你飞呢？你还太嫩了。好多萝卜。香哦。是超大萝卜。七人太，嘿嘿，你太嫩了。想要干架吗？来吧。好棒哦！啊！